面鲜香可口，好吃味道香，倍儿香。歘！大家好，我是姐姐。小时候在姥姥家，到了冬天，姥姥倍儿爱做羊肉白菜捞面。一碗羊肉白菜捞面吃下肚，太美了。今儿个咱们来说说天津羊肉白菜捞面的羊肉白菜卤是如何制作的。天津本地的青麻叶大白菜，洗净切成罗圈菜备用。羊肉不能选太瘦的，要带些肥的，洗净切片备用。咱们先来炸个花椒油，锅中加入适量的花椒，扒拉扒拉，翻炒翻炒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来一点香油，扒拉扒拉。翻炒翻炒，炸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过滤掉花椒，加入适量的酱油，搅拌一下，花椒油就做好了。接下来咱炒羊肉白菜，锅中加入适量的花椒，炒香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扒拉扒拉，翻炒翻炒，花椒炸到这个程度就可以了。把花椒捞出来，加入葱姜，炒香，下入羊肉片，充分的不停的翻炒翻炒，加入适量的水。这步是为了让羊肉片更嫩一些。翻炒翻炒，此时加入适量的黄酒，翻炒翻炒，加些酱油炒匀，下入白菜翻炒均匀，盖上盖子焖一会儿，大概其3分钟，揭开盖子，白菜软烂了，翻炒翻炒，加点盐炒匀，点点香油，下入蒜碎炒匀，盛出，羊肉白菜卤就做好了。菜码我准备的是胡萝卜丝和青豆，盛好捞面，放上羊肉白菜卤，再放上菜码，加些花椒油。拌匀，来2瓣蒜，呵，太美了！唰，咱们再来复习一遍。花椒炒香，加入油，炸好捞出，到此一游，下入葱姜来炒香，羊肉此时往里放，扒拉扒拉来炒香，此时加水要适量，黄酒去膻又增香，酱油增色又增味，白菜此时往里放，翻炒均匀要跟上，盖盖焖制保质又保量，香气袭来，这味道让你念念不忘。炒匀之后盐跟上，翻炒翻炒真漂亮，香油蒜碎等人不样，炒匀盛出，我心花怒放。当当，天津羊肉白菜捞面，鲜香味美，越吃越香，倍儿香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留言点赞、收藏转发，爱你哟，棒棒！